抓对方的意图，要收打，收打，打到了右半边，李东华拿到之后传给蒋坤宇，抓到了封杀。你用收打，我照样把你杀在封杀了。中信兄弟队这场比赛的防守真的非常扎实哦。哇，这个球是真的传得很漂亮。因为是在转身有一点失去平衡的情况之下，岳东华传哇，这个岳东华这个球是处理得太好了，传得漂亮。柯基也做了一个一垒的动作，是。看看柯基，你看看我也是一垒手。今天兄弟队二游的防守很重要，姜坤宇